Hello，今天是一个很吉祥的日子。大家知道我最近刚好在公园旁边呢租了一个画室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我的财位呢稍微的改变一下，因为它的财位呢刚好是一个冷气机哈。其实是很容易散财，所以我要怎样把这个风水给改造呢？你看我的方法呢，我旁边摆了一个比较高的柜子，然后这个柜子呢。跟旁边的这个冷气的这一个墙壁呢，刚好形成一个么字形，然后呢，这个财位就扩大了哈。本来它财位就是这一个直角的地方，但是我这么一摆呢，就把财位整个扩大了。那我就摆一个小柜子，上面呢摆了一个葫芦。为什么要摆这个葫芦呢？因为这里刚好有冷气，有散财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风水阳宅的格局呢不好的部分把它解决掉了。那上面呢，我挂了一幅牡丹花，这是我自己画的牡丹花，因为牡丹是富贵嘛，所以放在财位呢放牡丹花是最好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这一个它其实是一个聚宝盆。不但是一个聚宝盆，而且呢，它上面的样子是像葫芦哈，又可以化煞，可以化解我这个冷气散财的问题。同时呢，这个花瓶的形状呢，像什么呢？像飞碟。为什么要用飞碟呢？飞碟转最快。既然是财位，我们不免俗的要放一个转最快的。好。其实这个屋子有好几个财位，有正财位啦，有偏财位啦哈。那我今天就先示范一个我化解风水格局的方式给大家。就是这里因为财位刚好是冷气机，那是不好的风水。可是这是房东的，我不能改变它哈。所以呢，我就在这里挂了一个我自己的开运画，很有能量，对不对？牡丹花，好，好。那在牡丹花的下方呢，我就摆了一个柜子。这个是我们之前门市呢剩下来的柜子哈，我其实是废物利用，然后我这里放了一个花瓶啊，它也可以说是聚宝盆，也可以说是花瓶，它代表平平安安，又代表飞碟的意思，象征转很快，而且它又有葫芦化煞。那这个葫芦呢，其实我过去有定做了，有绿色的，有蓝色的，红色的，黄色的，金色的，我有各式各样的哈，但我不知道我现在还有没有存货。这一个呢，是我之前自己先留下来的，就准备有新屋的时候可以布置。好，那地母宝瓶呢，我还没有拿过来哈，我还在想，就是我请仁波切帮我安排放几个宝瓶是最好的。这部分呢，我就问他们专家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一个牡丹花呢，有没有看到有五行牡丹？有白色的粉牡丹，有黄牡丹，有红牡丹，还有蓝牡丹。来，大家看呢，我可以稍微把它转过来一点点，有没有看到蓝牡丹，蓝色的牡丹在这里，看到吗？哦，所以呢，这就是我们风水不可能每一个人都百分之百好，尤其是租房子实在是很困难，因为你也不能改变它的装潢。于是我们可以用五行来化解这个地方的煞气。还有呢，我们可以这个五行最主要是在转运，那这个葫芦呢就是在化解煞气，我就是把那个冷气的煞气呢把它给化解掉。然后呢，我也把这个画室呢做了一点点的布置呢，也分享给大家看。那今天实在太吉祥了哈，中午呢我接待了几位葛谢哈，就是佛学博士，灵马巴的叫法就说堪布就是佛学博士。那么在黄教啦、白教，他们是以葛谢哈作为这个佛学博士的一个称呼。你看我把画挂起来了，这是我画的扶桑花哈。然后这一边呢，我也挂了一些画。后面的白杜母呢，真对不起，今年一定要好好把它完成哈。那你看旁边，哎，这一幅风水画。本来呢，我是要挂在财位的，但是如果我把它挂在财位呢，它就会形成水往外流的状况，那就比较不好，不吉祥，就是漏财哈。所以呢，我一定不能漏财。所以呢，我把这一幅画挂，是把外面的财水引进我家来，
那这一幅也是我画的哈，不过这一幅呢是复制画，有很多的贵宾呢很喜欢这一幅这个八方财水，所以这一幅呢有跟很多人结缘哈。那旁边呢这些是我一月份在中正纪念堂展示过的花。好，那这一边呢也有一些花的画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边呢就又一道墙，那可惜呢它刚好都有梁哈，所以我用这个很吉祥的花来化解。然后上一次有很多人问我说门对门对不对，对了，我这个房子就门对门，打开门就立刻看到厨房的门，所以呢我就立刻呢二话不说来，我就摆了什么呢，我就摆了门帘，哎，好看吧，我把门帘整个布置起来了，是不是特别的吉祥？而且你们选门帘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哈，中间不可以有一条线，然后呢它最好长一点，最少要过你的膝，过你的膝盖或者是过你的腰。然后呢本来是一个风水不好的，可是你挂上一个很吉祥的门帘，而且这个莲花看起来是不是很漂亮，一定很漂亮，因为是我画的所以呢这个你经常在这里进出呢，它就是一个好运连连哈。好，然后这里面呢就是一个厨房，那这个厨房很好，也没有煞气，因为呢炉灶的后面没有窗也没有门啊，所以是一个厨房是一个还不错的风水。那当然呢今天最开心的是我有两位大贵宾呢到我的画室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大家有听我说前几天有一个林马仁波切呢好像跟我心有灵犀，知道我搬新家，他不知道我搬新家，然后他就送我一副唐卡，然后我就想哇，那我唐卡挂在这里呢，我又没有要供奉，因为我没有佛桌，所以呢我就想说问仁波切那是不是也是要开光，他说当然要开光啊，有开光才有加持啊，然后有加持呢这个屋子就会很吉祥啊，再加上我们摆一些地母宝瓶啊，那这个屋子里面呢要做很多事情就可以成就善业啊，心想事成。所以呢我也借这个机会呢让大家来看我的殊胜的唐卡，尤其呢我们请到非常尊贵的佛学博士曲尼敦多仁波切来跟大家介绍。仁波切在西德勒，仁波切请到这里来，来我们前几天布置的紫藤大家还记得吗？来 Hello 今天仁波切来帮我安置后面的这一尊唐卡，仁波切可以给我们解释一下这个唐卡吗？这个唐卡是吧？这个就是长寿三尊。长寿三尊，中间这一尊就是白度母。还有一个名字叫做妙音佛母。不是，它叫做福德的福。福德的福。福与寿三尊。福与寿。福与寿。是绿哦绿。哦，福禄寿，哦，福禄寿，福禄寿，福禄寿，哇，福禄寿，白度母嘛，对。然后下面右手的那个，所以哪一尊寿就是长寿佛，双寿佛。那福就是那个，福就是准提佛母，对，准提佛母，对对对对。哦，那禄嘛，禄是，福禄寿，那一个是一个代表禄权势的。禄就是白度母，白度母哦，所以女生拜白度母其实是代表权势的，权势啊，人缘呐、啊。哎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白度母也可以说是妙音佛母嘛。对。然后它可以帮助我们身体健康、长寿，对，可以让我们晚上睡得好。是。然后没想到人就需要这三个，一个是福德，一个是长寿，一个是权势。哇，我今天才学到哎，谢谢堪布代表。那上面。这五尊就是五方佛嘛？五方佛啊，五方佛上面有五方佛。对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而且五方佛呢，又化现五姓财神。对，所以五方佛也是五路财神，也是五方佛的化现。对，化现，所以呢，哇，那这一尊这一个唐卡真的很庄严呢。很庄严啊，这是画画的。啊，这是不丹的画，是手工画的哈。对。哇，大家看到见者有福耶。是。哇，你见到这一副唐卡的人就福禄寿哎，
福禄寿，对啊。而且长寿三尊。我们经常讲的就是福禄三尊。福禄三尊。福禄寿三尊。哦，福禄寿三尊。对对对对。哇，太殊胜了。所以中文就是经常叫做长寿三尊嘛。长寿三尊，我只知道长寿三尊。实际上它是福禄寿三尊。寿三尊。啊，大家记得了吗？然后大家要刚刚前面讲的就是福德啊，长寿啊。福德、长寿还有地位。对地位。禄代表地位。对，权势。对地位嘛。哇，所以这一个长寿三尊有长寿佛、白度母还有准提佛母，我知道有很多很多佛弟子都在修准提佛母。是是是，对对对，那用福德嘛。原来是因为有福德，所以大家都在修准提佛母哈。了解了解，这是不丹的手工画，这是仁波切，是那个令马仁波切送给我的。那今天呢，请曲尼敦多仁波切，还有我们 Bamba 师傅 ，Bamba 师傅也来了，来为我们做开光。那刚刚因为刚开光完哈，然后呢，我就想说，哎，借这个机会可以让仁波切来跟大家说说话。我们除了长一些知识呢，也增加一些福德。然后我们马上在南部就要赛大佛了，仁波切见到这个长寿三尊已经非常的殊胜了，对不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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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那赛大佛，参加赛大佛有什么样的功德，也可以跟我们的佛友们大家来分享一下。因为唐卡是见机解脱嘛。见机解脱。那如果说有些人这个佛弟子啊，可能他的条件上或者说环境没有那么大，对，他就家里就是挂一副贪卡。哦，现在的一些没有贪嗔的人啊，如果有贪嗔的话念一个嘛。是，那这样的话也是家里已经有佛嘛。对对，赛佛的那个赛佛贪卡的意思就是张春的这个习俗上呢，就是要在外面要有日光的地方。对对对，放一个很大的唐卡，然后大众来要拜，嗯，然后供养。哦，因为每一个家里的唐卡很小嘛，那就只能一个人或者说一个家人他们自己拜的嘛。是，那外面这么大的一个大型的一个唐卡的话，就这个很多人就可以拜佛啊，然后看到这个见到这样唐卡的话，也是已经得到这个解脱的种子、解脱。然后有些呢，可能姻缘比较不错的人呢，一见到这个唐卡的话，他的这个运气就变好了。哇，然后就要增长他的福慧啊。嗯，然后就是消除很多的业障啊。哇，那就这个太好了。这种的是这个怎么叫活动是只有一年一次，一年只有一次、一年只有一次的。对，所以这个也是很少很少，很殊胜。对对对，这个台湾赛大佛很少。台湾我们目前没有听过啊。真的哈、哦、那我们最近就是在长治的莲花雨，就是即将有一个南北串联。台北就是大藏经法会，大家都知道嘛哈。那南部的话呢，就是赛大佛。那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就是分享，就是说，像如果你家里没有，虽然没有佛堂，但是呢，我们有一尊唐卡供下来之后呢，其实我这里呢，因为我不是每天来，所以没有在这里每天拜也是没有关系的哈。然后呢，我在这里呢，我今天就准备了花。准备了一束花，还有香，还有几条的哈达，就这样简单的。然后仁波切说，你以后来供香也可以，供水也可以，没有供也没关系，你就是买一些鲜花也可以代表嘛哈。那我今天呢，在户外我也做了烟供了哈，那就非常的谢谢仁波切到我们的新家来，那也谢谢大家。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祝大家吉祥如意，得到福禄寿三尊的加持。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下福禄寿的主尊白度母的画面，然后大家可以来祈求，希望白度母呢加持祝福我们线上的朋友。白度母非常的庄严。这个是准提佛母、准提佛母现在给大家看啊，准提佛母长寿佛，红色的是长寿佛。对对对。白色的是准提佛母。好，然后上面呢就有五方佛
有东方的，你看哈，它有东南西北中，对对对，西方就是阿弥陀佛，对，中间就是阿弥陀佛，中间最中间的就是阿弥陀佛，对，东方毗卢遮那，对，东方是毗卢遮那佛，南方、这个、北方是不动佛，南方是宝髻佛。嗯，西方成就佛嘛，就是、西方阿弥陀佛，西方是阿弥陀佛哈、嗯。然后大家可以看这个唐卡，你看这个五方佛很慈悲哦，他还化现五姓财神哦，所以大家可以对着唐卡来祈求，心想事成。那我们呢，来念白度母的心咒，祝大家心想事成。在我们白度母的心咒的歌声中，来跟大家说拜拜。嗡达瑞都达瑞都瑞玛玛呦，不内加那不定格如萨哈，嗡达。阿弥陀佛，再西德勒，阿弥陀佛，拜拜。